Hello， 大家好。不知道大家圣诞节都收到了什么样的礼物、啊？前几天看新闻说，林心如给她3岁的女儿送了一个粉红蛇头包，还有一对白色亲子款的书包。据我在网上的了解，这些包包的市场价大概就在8万以上。林心如对女儿一贯大方，刚出生的时候就为她买了一套珠宝，价值3亿多。就连给女儿做的鱼翅都是拿金完成的。发条私信：您还缺儿子吗？感谢网络。在林心如之前，上一个这么富养女儿的大概是李湘了。据说李湘一家每个月光吃就要花7万块，全部花销加起来要65万，女儿一年的生活费就能够买一栋别墅了，过个生日更是要花掉上百万。再发条私信：您还去？除此之外，小姑娘学画画、钢琴、大提琴、滑冰、国际象棋、高尔夫，甚至是直升机。而我们普通小孩，要么玩这个，要么玩这个，要么玩这个。当然有人说啊，别人是明星不差钱嘛。是，虽然说不是谁都像他们大户人家一样，但是女生要富养也是大多数人的一个共识。我想，要是我有女儿，我也会给她尽量的花钱，把她宠成公主。但冷静下来想这个问题，为什么女生要富养？比较普遍的解释是，富养是为了帮助女生抵御诱惑，小时候见惯了好东西，长大就不会被男人兜里的几块糖就骗走。听起来是没有什么毛病了，但我必须得说，愿望是好的，实际情况可能会有一些小问题。首先，总有比有钱更有钱。富养有没有标准？给花多少钱算是富养？我们一般的富养也就是在能力范围内，让小孩吃穿不愁，在同龄人面前不至于太过于自卑。至于奢侈品什么的，也不是买不起，但也就仅仅是买得起。人外总是有人的，谁又能保证这类人他不是渣男，他不会去骗女生呢？毕竟在物质条件上，总有人可以对我们进行降维打击。哎呀，退一步说，就算是父母真的不差钱，能够让女生穿金戴银，那这样就能够高枕无忧，确保女生不被渣男骗了吗？不知道大家还记不记得三星公主的事情？三星集团，韩国最大的财团，控制着韩国的经济命脉，用富可敌国来形容也毫不夸张。总裁的长女李富贵啊，不，李富珍更是登上过全球百大最有权力女性榜，但她不顾整个家族的反对，嫁给了公司里的一位保安思密达。结婚18年，保安每天游手好闲，在她孕期出轨，屡次家暴，直到离婚都想方设法从李富珍那里要走了141个亿，折合人民币8370万元的巨额分手费。看李富珍绝对是被富养长大的，为什么还会被骗？李富珍和前夫的相恋始于她一次出远门的工作，男人作为她的贴身保镖，对她无微不至的关心与照顾打动了她，让她相信这个男人虽然没钱没地位，但他是真的爱她。恰好他最不缺的就是钱。朱氏有云，有钱人的生活就是枯燥且乏味的，既然没有物质上的需求了，那么很多时候追求真爱就会成为他们的人生意义。没错吧？其实你看一些女生被杀猪盘骗钱也是一样，一骗就是几万几十万。这些女生也不缺钱，却愿意把钱交给没有见过面的网恋男友，不就是因为觉得那是真爱吗？所以这些事情是相通的，缺钱的女生可能被一些小恩小惠骗走，不缺钱的女生同样可能被甜言蜜语，被所谓的爱和感觉欺骗。前者可能钱不多，被骗骗感情，后者就哇嘎的掉掉，搞不好人财两空。而且你也知道吗，现在不是有一些专门打着不花钱搞定女生的渣男群体吗？他们善于输出情绪价值，所以很多女生也正中下怀。OK， 那么富养错了吗？当然没有，能上名校肯定更好，能学钢琴总比玩泥巴强。只不过如果是奔着防骗的目的去，那效果可能就不那么明显。总有人比我们更有钱，就算是钱花到位了，也保不住一些人用感情欺骗。所以富养很难从根本上去杜绝女生被渣男骗的可能性。那有没有更好的思路防骗呢？个人认为，不仅是物质上的富裕，也要是精神上的丰富，就是两点。第一，我觉得作为女生，在安全的范围内多见识各种各样的人和事，走出一些舒适区是有正面意义的。很多中国家庭对女生的态度是重点保护和严加看管，生怕女生接触一点不同的人，不同的思想就会学坏。但一方面，越是广泛的接触各种类型的人，其实越不容易轻易的就对一个人产生好奇，甚至是入坑。见得多了，自然就有了分辨的能力，知道自己喜欢什么，适合什么。其实这就是一种内心丰富啊。除了追求爱情这个东西以外，也有其他值得寄托的东西。所以趁着年轻去了。有一说一啊，一些恋爱脑的女生除了谈恋爱围着对象转，基本没有什么别的兴趣爱好，更无从谈起人生追求。你要知道，当一个人视野局限，精神空洞的时候，把男人和爱情视为全部的理想，就算是富养也很可能还是要栽的，是吧？如果一个人能够把爱情当成生命中唯一重要的事情，这不足以证明这个人有多么深情，相反只能够证明他的人生有多么的乏善可陈嘛。第二，就是我们应该学会控制自己对于物质的欲望。既然人外有人，总有人比你更富，
那多少钱都是不够的。法国国王路易十六的皇后奥地利公主够有钱了，嫁给路易十六后更是被宠上了天，每天不是舞会赛马就是珠宝服饰，在皇宫里面住不惯啊，就让路易十六花70多万法郎给他在乡间建了一座城堡。就是因为他的挥霍无度，法国一度国库空虚，人民连饭都吃不饱。当然他最终的结局也很凄惨，在法国大革命的时候被送上了断头台。说实话，控制欲望是一件很难的事情，这是一种能够克制内在冲动、权衡潜在利弊而做出选择的能力。重点就在于我们能不能理性的跳出欲望，站在上帝视角看待局势，然后做出全局的最优解。怎么解？就是分清楚我真正想要的和外界希望我想要的。我们总说消费主义给人洗脑，让人冲动购物，其实就是说消费主义会通过各种手段强行让人觉得自己想要很多原本没有那么需要的东西。我是真的有听人说过，没有铂金包的人生是不完整的人生，这样的话。于是男人们也针对这一点发明了很多假送包、送假包的套路。所以说到这里啊，内在世界的丰富和钱有关系，但没有那么大的关系。总结起来，这种丰富有三重含义：视野的广阔、内心的丰盈以及试错的权利。不过好在了，没有被父母富养过的女生还来得及按照上面的两条标准来富养自己，在安全的范围内多走出自己的舒适区，多长见识，同时也适当的克制自己的欲望，这应当是一个女生真正被富养的标准，同时也是一种真正的爱自己的方式。哎，等一下，最后再告诉大家一个小诀窍，如果你是真的想要提高自己对于欲望的管控能力，最好的办法不是去体验什么高端生活，而是让自己对钱这个东西有概念。比如说记账，不是月底我就看看网络账单而已，而是真的每天去清点自己的花销，把自己花了多少钱分别花在什么地方都记下来，然后再到月底看看你每个月在衣食住行、在基本开销、在娱乐上分别花了多少钱，很可能这个数字会让你大吃一惊。然后再想想哪些钱是必须花的，哪些钱是糊里糊涂就花掉的，每个月对自己的消费进行一次复盘，会让你更加明确地感受到钱是怎么来的，又是怎么被花出去的。这就是对钱有概念。我自己是试过的，这样真的会潜移默化的去改变你的消费习惯。到了那个时候，不管你有没有见过更浮华更奢侈的世界，你都会对它有一定的抵御能力，因为你的内心是清醒的，是可控的。